这个支隐，好，心下有支隐，也是在心的这个心下就是讲胃的地方，好，心口的下方，这个是我们膻中穴心下这一块地方，好。如果有支隐的时候，病人的症状就是昏眩的很厉害，晕眩的很厉害。好，那诸位前面学过了，老师啊，这个我们晕眩的时候，五苓散、苓桂树甘汤，还有真武汤，对不对？啊，都会晕眩。还有前面讲过了，那个中风的病人呢，啊，有束腹汤，用白术、附子、生姜、甘草、大枣去治疗极度的晕眩。好，病人是中风。极度的昏眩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到这个处方。那有很多处方了，老师这里又跑出来一个，这个苦冒险的泽泻，好，泽泻汤，因为重用泽泻，好，这个汤方呢，2味药，泽泻跟白术2味药，啊，这个支隐呢会这样子用，是这个来自脾，好，脾有积水，好，是来自脾脏，所以病人这个支隐呢，一定会告诉你。我左肋啊，这个临床的经验了，左肋痛，脾在左边呢，肝在右边，左肋痛。我们临床上为什么我会想到这样子？因为你看这个处方就知道嘛，这根本就是为了脾脏去设计的，因为白术本身就入脾啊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用白术的时候，我们用黄土去炒过白术，就是希望入脾土嘛。好，白术跟泽泻看就知道是入脾脏。那他病人临床上看的时候，就是左肋痛，就可以跟苓桂竹甘汤、跟五苓散、好跟真武汤做个区分。好，所以说我就是因为泽泻汤好5钱，白芍白术2钱，你如果同样的处方加上白芍加上1两的时候，再加上茯苓，5钱，好，这个白术2钱5钱，好，加上厚朴。厚朴呢，能够入脾脏，能够宽肠，好，光是泽泻汤这2味药，再加上这3味药，脾脏肿大就够了，不需要别的处方。病人一吃下去就开始小便，肚子开始消，肚子开始消，所以好，脾脏肿大的时候，病人呢也是没有办法站起来，头会昏眩，最主要的特征呢，左边肋骨痛，也是一样，肚子心下痞啊，也是有支隐。有时候有昏眩，看起来都很像，实际上它是左肋痛。好，那不治疗它的时候，到时候脾脏整个跑到整个腹部都是脾脏啊，这个腹部脾脏会肿得很大，垂下来，垂到那个腹股沟的地方。那这个症状呢，这个冒眩还有加上眼前会发黑。眼前发黑。如果病人没有支隐，蹲在那里一站起来，眼睛就发黑，这是贫血啊。好，那这种呢，心下有支隐的时候，昏眩的时候，眼睛有发黑，严重，我们就可以知道它是来自脾脏里面积水啊，这是泽泻汤。好。